今天上棋盘了啊，跟朋友们一起去赶海。因为我不会潜水，他们都会潜水，我在岸上，收东西。前面就是我们要去的地方啊，马上就要到了。一会儿我就到了。我的朋友已经先去了，看看他们有什么收获啊。我们一会儿见。我现在已经来到了海边啊，这个道非常难走，要晚上来的朋友一定要小心一点。到前面马上就到了啊。这个道很难走啊，来的朋友一定要小心，太难走了，全是大石头，一不小心就可以把腿给磕破了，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！这样都不会走，你也就会光腚游泳吧？哎，露上来了，把网给接上。这里边有网。前面有个垂钓者，过去看看钓没钓着鱼，钓没钓着鱼啊？我操，这么点儿了！小胖头，你太小了，太小了，这还有太小了。太大了。哎，小胖头，没有黄河鱼吗？没有，这边还没有黄河。哎呀，大赤眼红啊，花盖啊，现在蟹都肥了。特别好。赶到海鲜以后，可以在这就地煮熟了啊。煮熟了可以直接就吃了，看没看见？我们现在走的是小野路，这个路非常难走，太难走了。现在准备开始下水了啊！大货马上就上来了啊！你看，潜水也挺烧钱的，啊！有钱人玩的。准备下水了，小心点儿。整到大货啊，别弄成空军了啊！现在已经下水了啊！一会儿看看他们有没有什么收获。不会游泳，只能在岸上看了。现在整个海基本上都填满了，也不知道他们想干点什么东西，可能是房地产开发吧。这个环境现在已经完蛋了。不错呀，还可以啊。好，大的蟹子，好 ，OK。海参啊，大连的海参是最好吃的。看一看啊，这是大连的香饽肉，这个香饽肉非常鲜，把肉挑起来拌个小葱吃，特别好吃啊！欢迎来大连，全是干货啊！今天收获满满的，全是干货。家伙啊！我这个石头就这么给扔了。哎，我就看一个这个，我下个大口也没有。哎呦，这个不小。大赤眼红，够瘾，生吃海参啊！生吃海参啊！收不收啊？真收啊！过瘾啊！生吃过瘾啊！大补啊！好了，本期视频就拍到这里，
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点击关注，感谢各位。